你对传统汽车品牌新能源化转型的看法？现在回答第一个，那第一个问题是对于传统品牌，那我认为传统品牌赶紧电动化。我们在这个月的榜单啊，10月份的销售榜单里能看到了那个我们说大众品牌在去年一年都在大力的推广他们的 ID 系列，你看在现在已经显现出来了。传统企业其他的日系，比如两田，包括一些欧洲品牌，其实你如果不做电动化，明显能感觉到他们的销量在溃缩，比较明显。现在刚刚开始，并我觉得大厦将倾哦。你看比亚迪都到20万销量了，中国汽车厂从来没有到过这么高的销量哦。我指的是电动车，这只是一个开始啊。我觉得现在是大厦将倾。如果说他们还不抓紧时间电动化，或者说推出新能源的方案，我觉得很有可能赶不上这一波了。我觉得这个是个比较的严重的问题。传统汽车品牌的品牌价值对其的影响是什么？OK，我觉得还有一个是现在在高端车，你去看各个高端品牌都在做电动车，特别是高端品牌的电动车，对于整个品牌形象的提升，我觉得是很明显的。我打个比方，像极客对于吉利品牌的提升，我觉得是大于以前沃尔沃的，你懂我意思吗？现在极客，包括我们说的浩瀚平台往下放 Smart，包括马上出的雷达的皮卡车，我都是认为，如果没有浩瀚平台，没有电车这个加持，他们的品牌溢价，包括品牌形象都没有这么大的提升。所以高端电动车对于整个品牌来说，我觉得还是巨大的，因为会让消费者觉得你是个科技企业，你是一个在与时俱进的，你是一个富有创新精神的企业。但是你看看还在卖传统燃油车的日产，大家会觉得就很传统，就很有点 low 了。老品牌做新能源车，老的品牌价值对新能源车有什么影响？原来是这么个思考方向啊！那我认为，我觉得这个倒不一定能延续下去。就我自己而言，那我本来以为是可以延续下去，但是确实，就像 BZ4X，包括本田的电动车，其实并没有一个正向的影响啊。因为可能大家觉得打开门来重新做生意会更加好一点。就是一些新势力为什么能起来？大家觉得新势力有新的东西，新的感觉。传统品牌可能需要付出更大努力，我觉得可能要做得更好，比新势力做得更好才能，就跟传统印象会有点区别哦。传统印象会觉得新势力反倒没有那么的可靠，但是我现在的想法，包括我对粉丝的，包括观众老爷的理解，我觉得反倒是传统品牌去做新势力、新做新能源会难一点，因为你有很多包袱，你有很多传统的刻板印象。所以会更难一点，这一点我觉得大众其实挺不容易的。大众破釜沉舟，直接一把梭哈去这么强的推进电动车，这种决断力，我觉得远比丰田、本田要来得更加的点赞。